们觉得说今天对方双塔不打，理论上浓眉从第一节就应该翻江倒海，但是呢他没有，导致他整前3节。这个虽然说这个叫什么没有被对手拉开太多吧，但是大部分时间你没甩开人家，老是在你屁股后头。这个人呐，在夜里头走路最怕就是后面有人跟着，你看他比他在你前面还害怕，多吓人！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踹你一脚，所以呢，到了第4节，我觉得汉姆教练啊，待会儿我们看评分，他应该跟2位核心老大说了。你2位有劳，先别歇了。哎呀，太客气了，主教练。这个话一说出来，我相信这2位心里就明白了，说咱们就这么打，不保证赢，一定得真的认真起来，所以咱不歇了。那么到该歇的点不歇，我相信是一种信号传递。每个人说我连这2位都不歇了，那咱们认真起来吧。一认真就往20分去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